爱一个人不需要慷慨，若只想要被爱，最后没有了对白。必须有你我的竞争，不求气氛的平等，总有幸福有心疼，生命的起伏要认可。懂一个人也需要忍耐，要经过了意外才了解所谓的爱。今后的岁月让我们一起了解，多少天长地久，有机会细水长流。我们是对方特别的人，奋不顾身，难舍难分，不是一般人的认真。若只有一天爱一个人，让那时间每一刻在倒退，生命中